一个长时间没有清洗过的空调外机里面到底有多脏？你只要在它排气扇运行中的状态下，用一点力去拍打它的外壳，就可以将里面一部分的灰尘给拍打出来，整个场面可以用尘土飞扬来形容。其实空调外机的结构并不复杂，大部分的灰尘都附着在了冷凝器上面，也就是散热器。这种情况下，不管用力拍打还是用水冲刷，整个场面都会变得非常的狼狈。所以当外机上的灰尘达到一定的厚度后，应该优先用刷子轻轻的把大灰尘给扫下来，手法一定要轻巧一点，这样可以确保尘土不会到处乱飞扬。最后再用泡沫清洁剂喷头朝下，从上往下一层一层的冲刷，就可以在不扬起灰尘的情况下清洗干净。除此之外呢，我们还要记住一点，只要长期有空气流动的地方，就都有可能会积累灰尘。因此不单单只是空调外机啊，很多的空气滤芯、空气滤网，包括空调内机也一样，如果长时间不清洗不替换的话，也很容易会积累上一层厚厚的灰尘，严重一点的可能还会影响到呼吸道的健康。